Shiogama Port for a scenic bay cruise. 从 Shiogama Port 出发，乘坐游船驶入马兹西马贝。最令人难忘的，并不是海面的辽阔，而是海湾中星罗棋布的大小岛屿。这里散布着200多个小岛，被誉为日本三景之一，其景色自古以来便受到无数文人墨客赞美。游船缓缓前行时，海水通常呈现宁静的蓝绿色，岛屿仿佛漂浮在海面上的翡翠。许多小岛由海浪常年侵蚀，形成奇特的岩石景观，有的像天然石门，有的像拱桥，还有的像孤峰突起。岛上大多覆盖着苍翠的松树，因此形成了海上盆景般的独特风貌。最令人惊叹的是，这些岛屿形态各异，有的孤零零矗立海中，犹如守护海湾的哨兵；有的数座相连，形成天然屏风，将远处海面分割成层层画卷；有的岩洞被海水穿透，游船经过时仿佛进入天然艺术长廊；有的岩壁陡峭，松树却顽强地从石缝中生长出来，展现出旺盛的生命力。天气晴朗时，远处海天一色，岛影层层叠叠；若遇晨雾或细雨，则岛屿若隐若现，宛如
中国山水画中的水墨意境。随着游船穿梭于岛屿之间，都会出现新的构图，因此常被形容为一幅永远看不完的海上山水长卷。拍摄于2026年5月。